倩女幽魂作为电影倩女幽魂的主题曲，将东方古典的宿命主题融入到乐器的旋律氛围里，让一部商业的鬼片也因为这样底蕴悠悠的歌曲而有了更深的内涵。本期就给大家带来几首此歌的翻唱版本。人生刘惜君作为乐坛的实力派歌手，刘惜君近些年又一次翻红，她的嗓音极其魅惑，婉转的歌声风靡全网，可以说是极具美感的演绎。人生是梦里演唱，梦里依稀依稀有泪光，何从何去小敏是一位人美歌甜的广西歌手，她的嗓音有着一种飘渺的感觉，那画面感十足的演绎让人听得陶醉不已。作为凤凰传奇的成员，曾毅的偶像是张国荣，他有着不俗的唱功，低音高音都能唱，他在此歌里将此歌完美的展现，那浑厚磁性的嗓音太难得了。杨三郎你梦只有谁，浪里风声风声到离歌，美梦有几多方向，风风花在梦中轻叹，老似任茫茫，人间事美梦与烟火，梦里依稀依稀有泪光，我常何去，去觅我心中方向，芳芳花在梦中轻叹，到这样茫茫。网红美女歌手，她凭借着一张清纯可爱的脸庞和一首《倩女幽魂》在网络上引起了轰动，她的声音甜美而有魅力，将电影中男女主角之间的爱恨情仇和生死相随表现得淋漓尽致。人间路快乐少年郎，在那崎岖崎岖中看阳光，像梦一风雨，路虽然茫茫。胡彦斌是一位知名的流行乐歌手，他将《倩女幽魂》改编成了一首 R&B 风格的歌曲。胡彦斌的声音温柔而有灵魂，将这首作品中的那种历史积淀完全的呈现出来。